啊，钓友到了啊，出发了啊！出发！啊！你好，你好，嘿，你在抖音上看见吗？今天浪有点大，好像。到海钓了啊，到钓点了。今天大风刚停，浪还是挺大的哦。海钓，梦幻钓场。下水啊！来了，很小，小虾子，40。我跑了。啊，都中了。哦，还可以，来俩人。第一位啊，来俩多。对啊，下面那一条拿进来了。时间太长了，一直抓着。哎呦！前面一头，前面一头。夜幕降临嘞，哦，下午过去一下午没几条鱼啊。不要钓太低。哎，风大浪大，没有鱼啊。
哇，挺喝。哦，都是。浪太大嘞，再也载得累死。金球一球，4两4两。都是我。拉过来。恶心啊！超过来一下，超过。还是活着呢，是我们浪大的不得了。
回见，打龟。哎，我是没有。这趟油锅不多这个船啊，海底鱼多。哎，浪太大，浪太大。